最近买了一个小型烽火台，收到货才发现有新款的烽火台，有点小懊恼。先来开箱吧。它使用一个收纳袋装着，折叠收起来的尺寸大约是21厘米乘14厘米乘3.5厘米，组合起来展开的尺寸是14厘米乘14厘米乘21厘米。组装也很简单，两边拉开，让碳床掉下去就可以了。接灰盘要从可折叠这一面插入，再放上烤网就大功告成了。记得使用前要先把蓝色的保护膜先撕掉再使用。我因为拍摄及时间的关系忘了撕，等拍完了就会把它撕掉。来点个火试试，很快就烧起来了。这个不锈钢折叠烽火台，买它的理由是它组装简单，方便好用。有专用收纳袋，可折叠后收入体积小，好收纳。它使用优质不锈钢材质，耐高温且不易变形，还可以多用途使用，可以烧水、烤肉等等。但是买完了才看到它有出新款的烽火台，新的跟旧的到底有什么不同呢？它差在新款的有可调节碳床高低的设计。新款的烽火台可利用炉体旁的定位孔使用插销来调整碳床的高度，这样酒精炉就可借由碳床的高低调整放置的高度，火源的远近可以自由的变化，使用上就更加方便了。所以有需要的朋友买新款的会比较划得来。谢谢您的观看，谢谢。